血压高在肝，血糖高在肾，血脂高在脾。中医讲高血压属于这种眩晕病的范畴，主要的原因在肝脏。如果您总是脾气暴躁，头晕、头痛、失眠、多梦、耳鸣等症状，中医认为这是肝阳上亢，风阳上扰。所以呢，我们要平肝息风，可以取夏枯草、罗布麻叶各取十克，煮水代茶饮，适用于这种肝阳上亢引起的这种头晕、耳鸣、头痛、易怒等情况。而血糖高呢，病因我们叫肾脏，中医认为归结于消渴病的范畴。这一类的朋友们常常出现的是多饮、多食、多尿和消瘦这四个症状，经医生辨证为肾阴不足，治疗的时候呢，可以参考我们叫养阴生津、滋肾润燥为主，可以取这种黄连、生地各十克，煮水代茶饮。血脂高的病因往往在脾脏，那血脂高就是血液里脂肪太多了，经常吃这种高油高热量的食物，尤其是我们现在吃比较多的外卖，会导致脾胃运化能力跟不上，导致脾胃的生津降浊能力不好，所以呢脂质就会堆积，从而诱发了血脂的升高。在治疗上呢，我们应该以调理脾胃、化浊降脂为主。经医生辨证为气滞血瘀型之后，我们可以取陈皮、山楂、丹参各十克泡水喝，能够起到这种行气散结、燥痰化湿的作用。您记住。